心好苍穹，一片森林多太虚。求助青山无别岸，明珠藏诗，焚诗动幽，尖叫不止。将下过来，安静。本土英雄系列公仔第二弹至冠群伦，六环金光顶尖智者俊逸非凡，风雅再现。单售加购价优惠版，神谷温煌。莫文宏一雄一行太银呐、近日孤名小仙娘单台玉星仪，看来我今是最能失败。公子开明再度降下过来，至于信之谢假行庸医丧行难。莫苍离，谢谢灰兄再购几次。全套预购版售价899，特别收入神谷温煌白胚版。快来收集本土英雄系列公仔，让你志冠群伦。你是有片关心路是吗？你在骗我吧？你是有片关心路对吗？叶魔妖，他想什么事情了？两路相逢五千岁，难分两路进攻。转世力，乔如来，牛牛郎呢？无相要见牛牛，要当何事？两江红波不断，我无怀疑牛牛缠密其中。我想听你的说法。金马武，金马公瑾何为？你也是神马，那我也不必再留情了。王杀之爷造好，红霞军精杀光辉，王秋孙率军冲上，一变红霞之我。想必到最后是你混我吗？那武雄为何突然铁骑破红霄之书？下我攻击是了这数秒高人，我主人又猛借口气，无需要破风箫作证，反倒是是无对证。败不了一输，难不了我，你可就无法得到阿伯希罗玛萨。十年了，我等你十年，求你的请来和我切交代。跳出来，小王殿下，您口口声声指着武雄是魔家，到底有什么证据？可是，是解决不了问题。别将婚事当小面，证据已经有了。但我想解决你，奉你贵属神功仪，小心！